么样子流动变化，对不对？就是说什么叫讯号呢？就是当我嘴巴这样子对着麦克风讲话，然后我这个东西怎么样，经过什么样子的状况会跑到喇叭让你们听到，这叫讯号流，听懂吗？听懂吗？所以透过讯号流，我们就知道要我们自己电脑需要什么样子的设备，或是一般演唱会他们需要什么样子的设备，或是你们家里需要什么样的设备，你们才可以做音乐，这叫讯号流。所以我开始讲了，一开始呢，你们在家里做音乐当然就是要录音嘛，对不对？很简单，我们需要一个麦克风，对不对？你声音这样子讲进去，之后呢，要去哪里？声音，我们声音这个东西叫做我们声音振动空气，对不对？振动空气之后会发生什么事情？进去这边会干嘛？我是不是第一堂课跟过你？哦，来，之后上面见鬼，我现在记得住。哎，你会听到重复的东西？等一下，好，所以我们振动空气的时候，这时候有一个物理现象。我有没有听错？是吗？随时纠正我，听力超烂。这个现象这是物理的那个产生的音响的现象，叫做 acoustic。所以我们常常讲说演唱会啊什么 acoustic， 很多人都在讲这个东西。哦，所以我们产生这一个物理现象之后呢，进去麦克风它里面有个振膜，对不对？废话嘛，一定要振膜，不然它怎么有你的声音？振膜它会转变成一个振动的讯号，传给里面的电线，对不对？然后慢慢再导出来，这中间会产生东西叫做 analog。终于少了我。这样的，厉害厉害。好 ，analog 是这就是我们讲一个比较早期的讯号的传播方式。所以以前的录音带，包括到那个黑胶唱片，我们都叫它叫做 analog 的时代。就是 analog， 它就是直接把物理的讯号转换成电波的讯号，叫 analog。接下来呢，问题是我们现在是电脑时代，你觉得电脑是读电波的吗？电脑读的是什么？什么？电脑读什么？数位是什么东西？零和一而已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你变成一堆电波要变成零和一，怎么变？这个东西交给专业的人。好了，它其实很简单的东西，就是 x y 轴电波长这样子，然后就会告诉你，它就透过一个仪器去测量，哎，现在声音这边是-10、-2，到这边是多少？这边多少？这边多少？这样子很多点在一起，好吧？所以这叫做数位化的讯号，这个叫 digital， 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怎么让它变成一个 digital 的讯号？要透过一个东西，猜看看，你看电脑这个。音效卡对不对？音效卡说得很好。台湾把它分成两个，一个叫录音卡，一个叫音效卡。其实在英文里面都叫做音效卡。那录音卡其实讲简单一点就是比较贵。一般的音效卡就直接送你。那它的用处为什么要单独用一个录音卡出来？因为其实一般的电脑其实都可以录音的，不然你们在聊天室怎么聊天？哦，在RC 里面唱歌，对不对？就是原本就是可以录音的。但是呢，因为我们在做音乐的时候，我们需要碰到一个东西叫做同步，就是可能比如说我在弹键盘，弹数位键盘的时候呢，我按下去，我就要立刻听到声音，不然你弹的时候会一直就是这样掰咖，因为你听到的声音如果慢个几毫秒，你弹的东西速度就会不准确，然后你会很受不了。就没办法录，所以我们一般就会需要这个东西，它可以做很及时的，它可以加速电脑上面处理音讯的速度，可以吗？而且可以哦。我讲的有关很硬啊。我知道那个幻宇老师已经讲得很清楚，其实我尽量讲生动一点，好吧？
SoundCard 录音卡，你们跟班的也可以哈。不过有兴趣的人呢，当然如果觉得音乐这一块是你非常感兴趣，你常常需要去做，你务必买这个东西，不然你自己会做得很痛苦，因为速度慢到你受不了。所以有没有人在打那个打牌店？亚秀，勇敢一点，阿仔。这边没有，真的吗？这边有阿仔，有人在玩那个 LOL 吗？不错不错，你受得了那个画面在那累吗？完全没法忍受，对不对？音乐一模一样，好不好？你如果在你在录唱歌的时候，比如说我在录，我自己觉得我有一个很好想把我把它录下来。你唱下去的时候呢，你过2秒才听到你自己的声音，你这样怎么唱歌？不能唱啊，你们受不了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你常常觉得说我有东西要录，我想要好好的玩这一块，务必买一下，不然会很痛苦，好不好？用了以后你才会觉得这个人生比较有意义，知道吗？录音卡，那现在其实价格都很低，这样便宜的录音卡，一个多少？这么便宜啊！就知道我离开学生多久？2、3千，二手2、3千，可能新的在4000块以上就有了，当然是好一点的，可能要到好一点的到8、9万，甚至还有到30万一台，那就很大台。好，它录音室用的他们的30万。好，第一头之后才可以送到哪里？电脑，对不对？电脑就比较会画了。电脑长这样子。好，电脑里面它会处理完之后呢，它必须要到哪里才听得到？耳朵要不要听？要嘛，对不对？可是现在是什么状况？它数位还是类比？哦，对，什么类比？现在是数位的状况还是类比的状况？数位的状况，它必须要转成类比，对不对？不然怎么听？所以它必须要再传回来这边，再做一次转换，它变成analog 的讯号。之后呢，这边再传出去，传到喇叭，看得出来是喇叭。这样子我们就听到，或者是当然也可以接到耳机哦，可以吗？这是整个 signal flow， 最简单的 signal flow， 好不好？最简单的。当然还有另一种比较难一点的，我们接 mixer 啊，我觉得其实你也需要再说。不过个人电脑这样就够了，我画的还不错。我现在是美术的，是我职业一直在画。好，所以这个没有问题了哈 ，OK 了哈。所以我跟你讲，这里面你们觉得最重要是哪一个东西？这个最重要。跟你们讲为什么？我觉得其他东西呢，再怎么样，你都可以用很阳春、很克难的方法去完成它，是 OK 的。问题在于这个东西会影响到你的判断力。你听到的是什么？你听到的 quality 到哪里，你做出来的 quality 就顶多到哪里。知道我的意思吗？我以前是很屁的，我以前在当学生的时候穷嘛，所以我就一直死不买那个好的喇叭，我就买了一对还不错的喇叭。那对学生来讲，这是一个很大的投资，所以我就用那一对，一直用到后来自己开工作室，就觉得越来越难用。我后来就换了一对，就是大家业界的标准的喇叭，我才发现哇，我现在浪费那么多的时间在一个这么不好使用的喇叭上面。因为啊，当你喇叭不好，你就会一直觉得说我这里面少了什么东西，你就我再加一点这个，我再加一点那个，然后加到后来糊成一片太多，又开始拿掉，又太少又开始加，所以你鬼打墙。当你用好的喇叭，你就比较不会有这种状况，因为你听到最精准的情况，知道吗？所以如果你想说我要开始存钱，你可以存钱买一个好的耳机或者好的喇叭，可以吗？好不好？好，这是最重要的东西。标准配备，但是它复杂起来非常漂亮，但是没有那么的操作上面很复杂，在哪里？一个叫做这样吗？塞浦路斯
西贝流士啊，哇塞，可以吃吗？我有没有听错？差不多吧？没有错。差不多，你们这差不多就好，反正打错电脑会告诉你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这2套都是比较有名的拿谱软体。啊，还有一个一定要讲一下 ，GarageBand， 它也是给 Mac 用的。这是给傻瓜用的，好不好？这个是 GarageBand， 它是附在 Mac 下面的。你要买 Mac， 你只要装它的OS， 就会附这个东西 GarageBand， 或者是没有附就上它的那个什么 App Store 就可以下载 GarageBand， 非常简单好用。没有写东西的是什么？大和弦，有写的叫做小和弦。好，所以正式的写法是 C major， 对不对？大，另一个是 C 小。那这2个差别在哪里？第几个音？3，谢谢你，非常好。这个哆咪嗦，这是什么？大的小的？这个这样的，小的，就这么简单，好不好？哦，那不过也有很贱的地方，比如说瑞发拉，惨了，这是大的小的，小的啦。所以有些东西，少就要背一下，好不好？不是说东西一来哦大的我知道，所以这个加下去那就完蛋了，好不好？就没有这个东西就没有嘛，好不好？好，所以这是小的。那如果在小的状况之下，我要怎么让它变大的？升，对不对？这变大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这是什么和弦？什么和弦？7和弦，对不对？好，如果只有3个叫做3和弦，知道吗？知道吗？如果加了第4个音，不叫4和弦，它叫7和弦，因为它的特色就是有第7个音。好，所以你看，哆来咪发嗦拉西嘛，刚好第7个音嘛，对不对？那可以补音。哦，所以当你看到它的7和弦，那它怎么写呢？啊 ？C 大 M 7，这个就没什么变了。D 小 M 7，对不对？小 M 7，好，跳过去。好，你跳过去这个东西呢，因为它组成很特别，要背，好不好？它叫做属7和弦。既不是大 B 大 M， 也不是小 m， 它就是一个单独存在的和弦，它叫属7和弦。记好，它是几级？5级。每个音阶的每个调子的第几个和弦？第5个和弦一律是属7，记好。每个调子的第5个和弦一律是属7。以后再跟你讲这怎么用哦，因为它会扯到更远的地方，因为我一定不可能教你们属7的，属7是基本，我一定教你们2、5、1的，好不好？那真有情的时候再说。来，这个叫做半减7啊，用背就好，每个调子都一样，可以吗？那当然有没有更高的？有嘛？这个哆咪嗦西瑞什么和弦？哦，什么和弦？9和弦嘛，对不对？哈，我们一般和弦都是用单数，基础单数，哦，所以你不会哆咪嗦西瑞，这第2个音2和弦，错，好吧？这就是9，好吧？所以我们这个的话就会写以最高的做单位就变成9了，知道吗？就不会写 CM7加9，不会，就 CM9大 M9，我们就知道哦，那它一定有7。你就立刻知道它一定有7。那有时候你会看到一个和弦 C2，有没有？有没有看过？有，对不对？有时候其实还是有人犯贱的，要偶数啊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那如果看到这个东西表示什么？它们
7，就没有7了，这样懂吗？简单吗？4和弦，当然，这个东方人用比较多，那西方人用的是差不多意思，好吧？如果你希望你的东西用这个4和弦，但是呢又不要，不要跟别人太像。这个吉他比较不好表现，没有关系。哎，关于可以线，这个是和弦，写好一定是 G， 这个东西叫 bass， 就是你所要做出的最低音。记住哦，不是根音哦。很多人把它说啊，7就是根音，错，根音不是最低音。G 的根音是什么 ？G。A minor 的根音是什么 ？A， 很简单嘛。D minor 的根音是什么 ？D。C 的根音是什么 ？C， 就是这么简单，不会变。根音永远是那一个，就是你和弦的那个头叫做根音。所以这个东西不叫根音，这个东西叫做 bass。如果你在乐团里面，这个就是被手要弹的。你如果是键盘手或吉他手，你弹这个就好了，知道吗？要记过就弹这个，没有意义哦，因为你不会比对手还低。那如果你是弹，比如说我什么乐器都没有，就我一台钢琴，怎么办？你的最低音就是这个，你的左手请弹 C， 你右手请弹这个，好不好？左手弹一个音就好了哦。第3个。再一次哦。也是非常常用在副歌里面。可以想到什么歌吗？这个比前面的都还好。对啊，副歌很多这个东西，比如说，有人可以举例吗？再弹一次哦。